哎，大家好，魏指啊，今天我们来看一期拉克曼微冲的爆破素材。那这期呢，我们用的是拉克曼微冲的一个怀旧音效包啊，虽然说是这个音效已经被我降到最低了啊，为了方便这个解说的一个清晰度，但是这个音效还是非常的顶的，听起来特别的舒服。如果后续23要出什么音效包啊，还是建议大伙优先的去考虑上啊。那么来说回这一期啊，我们地图打的是豪华社区，开局我们进攻方啊一路是从这个 A 大道冲过来啊，这里是收掉了3个人头啊，最后的话呢是出生点一个挂机的，我们开局呢也是把这个 UAV 给拿到。第二回合这波我们是打算冲越中路，一个定点雷啊，炸一下中路的这个花坛附近，这里直接跳到蓝色垃圾箱啊，去反制右手边这个小楼梯跑上来的人啊。这个点位对方的话呢，也是大概率注意不到我们会在这个垃圾桶顶上直接来一手直架。这里发现远点还有一个啊，我们这个冲锋枪打远距离是比较吃力的啊，所以我们这一波再拉近一下距离。这里跑到中路的凉亭啊，再去卡一波。注意啊，这里右手边的罗盘是亮了一下啊，那确定这个出生点就只有他一个，那么直接一个跳拉先把他给收掉，然后反手直架右手边的这个小走廊啊，直接把第二个人也给收掉。这波打掉之后的话呢，我们连杀奖励已经打满啊。第3回合我们来选择去冲一下 B 点大道，刚准备一个飞扑来到这个小拱门啊，直接就冲出来一个人，还好这里队友帮我们给解围了啊，要不然真就飞扑接子弹了。收掉这个楼梯口附近的一个人之后，对方还剩3个人啊，看罗盘方向，左边是有2个人。最后的话呢，也是被队友的沙鹰啊，这里是在我们家方向收掉了一个人啊。这个人如果说出现在这个位置的话呢，大概率是从 A 点后方绕过去的。那么3比0，我们换到防守方，开局2个雷啊，这个雷不用捏，正好是压中路这个垃圾桶的。炸掉了一个之后，发现左手边的这个门还被轻推过啊，直接是跑进来就是一刀。还有另一个啊，这里2个人都刀掉之后，最后一个人出生点。直接是再收一波保底。第2回合还是走中路啊，但是虽然说我们这个定点雷能压到对面啊，对面也是同样可以压到我们的，还好是第2个雷没有扔中啊。这里我们是残子血跑过来了，提前开一个 UAV， 发现右手边楼梯口就有一个啊，刚准备露手打一套，直接被正面的这个双联门的人给打掉了啊。这位置没有注意啊，直接被对方给拉出来了。这里也是开局一个白给啊，那么5比0来到赛点局啊，这里是队友帮我们给拿下了啊。开局吃了个雷，但不要紧啊，这个雷吃的并不是很疼，我们开局保护期没过。垃圾桶打掉之后，刚准备进屋到另一个啊，直接被人家给直架住了。这波看一下，其实也并不是对方在直架，是我们这个刀短了，或者说这个幽灵的胳膊有点短啊，没有刀到啊，非常可惜。最后呢，也是队友啊解决了这一把。我们的话呢是6比0啊，比较碾压的啊。另外再说一点题外话啊，最近呢老说是这个开店啊，这个在店里边忙了一天，然后晚上8点钟到家就直播，再加上剪视频啊，确实是有点吃不消了。等再过一段时间啊，再恢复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对局偏长一点的视频再发出来啊。那么素材到这结束了啊，最后球播3连球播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